来关心天气了，观众朋友，你看台北市的即时影像，现在乌云笼罩，今天风场偏南风的关系，北部的午后热对流会下得非常剧烈，特别注意。你可以看比较多的雨势预估，都是在北台湾靠近山区或中部山区这边，都要留意今天下午的短时强降雨会发生。那天气除了注意午后雷雨跟白天闷热，多补充水分之外，我们要看，其实七月中开始呢，这个台风季就要报到。你可以看到，包含上一报跟最新一报资料都显示，其实未来在菲律宾东方会有台风生成，不过现在有两种走法，其中有部分模式认为会在我们台湾的南方巴士海峡这边通过，或是直接靠近台湾。预估下个礼拜三前后，我们会随时帮大家关注。Hello， 我是李明瑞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